有 Wyman 你好 ，Debbie 你好，或者 Wyman 上嚟咧就系讲啲美股相关投资概念嘅，有四个英文字咧，最近香港媒体曝光率都好高喎，系啊，冇错 ，SPAC 系嘛 ，SPAC 啦，咁我谂大家都会成日听到一啲相关投资概念。